何家楼唱歌，3年前我娘病入膏肓，凡间有事无益，我只好把年幼的妹妹托付给三叔公。为求一颗救命的仙丹，我徒步千里，一路磕头求见了太微门，成为弟子，才有可能拿到仙丹。可老天不开眼，我是无心杂灵根修仙界公认的废纸，连踏入仙途的资格都没有。为了留下，我甘愿当砍柴杂役，我不求长生，只求换来回春丹救母。还差10斤，再赶10斤黑檀木，就能再回龙仙田去换回春丹了。你干什么？本少爷借你的柴交个差怎么了？这是我的柴，还给我！我娘病重，就等着我换药救命啊！想要贡献点，满山的黑檀，你慢慢砍。不走！厦门肯定要重重责我，我连这条贱命都要保不住了，拿什么去救你啊？年轻的樵夫，你丢的是这把杨柳纯金打造的金斧头，还是这把冰寒密银的银斧头啊？老人家，这可是太微门地界，那些管事和弟子平时飞扬跋扈，打死个人跟碾死蚂蚁一样。您看着面生，趁没人发现赶紧下山吧，免得惹上麻烦。你这后生自己都火烧眉毛了，还有闲心替老小操心？后生，你掉的是这把金斧头，还是这把银斧头？老人家，这2把斧头虽然是宝贝，但不是我的东西。我只要我那把铁斧，我得赶紧找到它，把柴劈完。不贪不忘，明辨是非。好，好，好。既然你只要这把铁斧，那它便归你了。后生，好生善待。多谢老人家。被抢走的那份，我必须赶在天黑前双倍补完。今天就算这双手砍废了，也得劈完。手紧我，劈歪了。这棵黑檀树有问题。不是树有问题，是我这把斧真好劈。别说补齐缺口，就是再砍1000斤我也劈得完。不行，我绝对不能再劈了。这黑檀木极其坚硬，我一个毫无修为的杂役，若是半天劈出好几千斤，肯定会严惩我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一旦这把斧头的秘密暴露，不仅拿不到回春丹，甚至连命都会丢掉。必须低调，绝不能露出任何破绽。长庚，把你的柴放上来吧。李叔，这是今天的份额，您过过秤。不多不少，正好达标。你这孩子也是命苦啊，但这3年的苦功总算没有白费，1万个贡献点凑齐了。多谢李管事，那我娘的回春丹
哥，外门杂役想要换取仙丹，手续极其繁琐，我今晚还得去一趟内务堂和丹药房，替你走一趟通报流程。你先回屋歇着，明日一早来我这里拿丹药，你娘有救了。李管事大恩大德，长庚永世难忘。明日一早拿到回春丹，娘的病就有救了。白天劈柴的时候，我并没有用力，只是单纯的握着它，那种感觉，仿佛它能直接感知到我的意念。这是什么？叔兄，得罪了。不仅没死，还撞了，木也抽出了新芽。这裂缝后面难道是什么仙家宝地？不行，这么大个裂缝敞着，要是有人进来，我小姨就交代了。夫人开天，福贝合剑。这斧头竟是钥匙，这斧头定是那灰袍老人家赐给我的仙家衣袍。走进去，说不定能踏上仙途。可我武艺修仙，明天就能换到回春丹，拿到药，我就回村救娘，绝不能节外生枝。长庚啊，醒了吗？你换回春丹的事儿出岔子了。长庚啊，上面只给了这颗废丹，太尉们定下这规矩时，压根就没想过有杂役能够载过顾仙年。毕竟那黑檀木硬如精铁，正常人早就累得受不了了。仙凡有别，那些仙长咱们惹不起。这废丹里虽然满是丹毒，但我问了，能勉强保你娘7、8年的命。你想开点儿，别做傻事儿。再等2天，我和兄弟们给你操点盘缠，你拿着丹药下山吧，陪你娘最后一程。仙门断我活路，看来想救娘，得看那道裂缝里有没有什么机缘。那把邪符是开启裂缝的关键，必须把它埋下来。李叔，有个事，我昨天弄丢了仙门的斧子，这怎么办呀？会不会降罪？无妨，我回头报个损耗便是。于情于理，他们也不该再因为这点小事难为你。多谢李叔，这3年您没少关照我。下山之前，我再去后山给您多批些柴留着。好孩子，去吧，去库房再领一把。做完那件黑檀木，人间裂缝半个时辰，都能抽出了新芽。如果枯木都能活，那这颗满是丹毒的废丹放进去，能不能洗掉毒性，变成真仙丹？指望他了。好热，怎么回事？身体里好像有一股无形的气流在血管里乱窜。这白雾有古怪，不管这白雾是什么，这地方的神医绝不能走入半点风沙。
看样子，这屋子被某种阵法封死了。毫无必要啊！看来这地方虽然神奇，但对这种已经炼制成型的丹药起不到什么作用。好渴，这井水不知道能不能喝。应该没毒。小腹这里凭空多了一团炽热的气，这是传说中的丹田。我明白了，这雾气不是普通的水汽，而是所谓的灵气。那口井里的也不是普通的水，而是灵气凝成的灵水。所以刚才仅仅是一滴，就激活了我的经脉，让我有了丹田。可是这股气根本调动不了，一往四肢走，就针扎似的疼。不好，刚才晕过去，不知道时间过了多久，得赶紧回去。万一到白天了，碰到有人闯进屋里撞见我回去，那就彻底完了。天还是黑的，应该没耽误太久。陆长庚，滚过来！本少爷听说你这个废物昨天从执事堂弄到了一颗丹药，赶紧交出来！哼，不给，给我打！是人，你好，打不败我，要忍下去。结果竟然那么神奇，这些人的决定打在我身上，竟然没那么疼。长庚，光天化日，我怎么敢在杂役院明火之照的枪枪？还有没有门规了？门规？你一个凡人管事，也配跟本少爷谈门规？你说，长庚，别管我，带上药，跑！找死的老狗！既然你活腻了，本少爷成全你。放开他！放肆！宗门重地，岂容你随意打杀管事？滚！求长老救李管事一命！老夫已用灵力封住他的心脉，能保他3日不死。你小子重情重义，骨头也硬。随老夫来执事堂，老夫给你真正的造化。这里头有真正的回春丹，你怀里那颗废丹，只能让你娘在痛苦中苟活。护木峰住着一个疯老头，去他身边给我找一样东西。事成之后，这颗回春丹就是你的了。不仅如此，老夫还会亲自引你入道，带你踏上修仙之路。老夫不信口头承诺，这是噬心咒，敞开心神接纳它。敢有二心，老夫只需心念一动，你便会爆体而亡。给你半炷香的时间考虑，想清楚，是接下血符，还是带着废丹滚下山？李叔，你别说话，留着力气。听我说，别去那枯木峰，是死地。这些被派去那里打杂的外门杂役，最后都不明不白的死了，尸首都没抬出来。
药园里那个怪老头是个彻头彻尾的疯子，七长老绝非善辈，他这是让你去送死。别管我了，你拿着药，赶紧下山去救你娘。这里有几块碎灵石和家信，带我交给山下村子的阿修，告诉他。爹没用，不能陪他出家了，千万别去，快走！连生连死都在乎我绝不能眼睁睁看着他咽气。而且这颗飞弹只能让娘多熬7、8年，真要挽掉病根，必须得有真正的仙丹。他要给我种草，这绝对不是一般的找东西，他是要牢牢把我困在掌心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有筹码和他谈。想好了没有？我可以去，但我有2个条件。你一个蝼蚁，敢跟老夫谈条件？第一，现在就救李管事，并派人送他下山。可以。第二，现在就给我，反正你给我中了招，我也跑不了。事成再给你。好吧，那我要一本基础的草药书。我一个凡人，连杂草和灵药都分不清，去了也是两眼一抹黑，怎么替长老找东西？有了图鉴，再去收集种子，我就能在仙府的灵田里自己种，哪怕将来你耍赖，我也能靠自己凑齐仙丹救娘。条件老夫已经兑现，到你了。我赌这小子撑不过3天。我赌5天。哎，小子，你要不要也下个注？要是赌赢了，我们到时候替你收尸。2位仙师，我一个穷杂役，哪有临时下注？我不赌。莫师叔，新派的杂役带到了。把这些毒瘴草种到黑泥里，天黑前种不完，就把你剁碎了当化肥。毒瘴草，图鉴上说了，凡人处之即死。这老头想要我的命，先生，我是凡人，碰毒草会死的，干不了。人是毒草，凡人。命已经凝去丹田，还敢在老夫面前装神弄鬼！先生饶命！什么是丹田啊？我前天在山里饿极了，吃了一颗烟果，这鱼醒来后力气就变大了。经脉闭塞，气如一团乱麻，确实没休息过。按着书上的口诀，把灵气逼到手掌再去刨地。毒死就是你蠢。那边有个偏屋，滚去纳水。记住，自夜之后，这院子里不管发生什么，哪怕听到老夫叫你，也绝不能推开那扇房门，否则你连做化肥的资格都没有。这老头脾气古怪，下手也黑。七长老把我送过来，却不说找什么，也不知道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不管了，先熟悉这里再说。送我来的那2个弟子打赌我活不过3天，这地方果然凶险万分。不过既然那老头说守规矩就没事，我便先老实待着。若真到了生死之际，大不了我就投进仙府里躲。前面的那些杂役，恐怕都是被毒死的吧？不行，我得抓紧修炼，把
把灵气逼到手掌上，护住自身。一层都冲不过去。4，给我破！不好，还是不行。七六刚撞上那个点就3，根本冲不破。难道这功法是假的？前辈，昨晚我练了，但提炼出的气刚进经脉就散，根本聚不起来。聚不起来？你是什么灵根？无心杂灵根。无形灵根，难怪祁老鬼派你来，看来他知道的不少。谢师前辈。小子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陆长歌。以后叫我莫老就行。那些虚头巴脑的闲事称呼，老夫听着恶心。是，莫老。你可知道为什么武灵根没法踏入仙途？天道讲究五行俱全，武器调和。正所谓损有余而补不足，人寿100年耳。要修仙，就得多天地造化逆天而行。单灵根对其他灵气毫无反应，只掠夺仪器，修行起来自然势如破竹。而你呢？你吐纳时，武器必定同时汇聚，缺一不可。你想修仙，就得耗费成百上千倍的精力，把天道给你的平衡做好。这就是强行拆解的下场。培养一个武灵根到筑基的资源足够几10个单灵根筑基，到结丹需举全门之力，飞升更是痴人说梦。所以武灵根修仙是一条痴心妄想的死路。死路？那要是齐长老的承诺稳固，要怎么才能救你？不过曾有人创出过一门功法，按照他的假设，这功法不仅能调和武器，还能借五行相生，使武灵根爆发出远超同阶的力量。但这仅是假设，而且就算真有人练成了，这世间灵气稀薄，根本没法支撑武灵根往深处修炼。这便是那功法，你拿去吧。就这么轻易的给我了？我教你是有代价的。至于代价是什么，你将来就知道了。图我的利用价值，这就对了。不怕被利用，就怕连被利用的资格都没有。多谢莫老赐法。滚开！你只是老夫手中的一枚棋。晚辈明白，前辈虽然是在利用我，但至少您愿意教我真本事。我只会借这小子来谋划我的大计，到时候我要让你们血债血偿。祁老鬼，你以为送个武灵根来就能拿到掌门师兄的功法？天真！
功法确实管用，可这里灵气稀薄，大半天时间才勉强走完一个驻地。但我有仙符，那里的灵气浓度比这药源高出100倍、1000倍不止。老头又发狂了，刚好他这副样子，绝不会过来探查。哎，在这里修炼确实比外面快，可我这灵气剥离的效果太差，费尽力气转化后只能留下1掌。这仙符能开辟空间，绝非凡物。如果把灵气灌进去，会发生什么？哎！竟然能直接吞噬灵气，化作最精纯的5行灵液反哺给我，而这口灵气又能缓慢生出新的灵气补足空间。仙符里生武器，灵剑供给资源，如此一来，把这个5行废体修炼起来，说不定比那些单灵根的天之骄子还快。灵石，我说的没错吧？能活着，那就肯定没惨。能在莫老手下活这么久，你小子命够硬的。不知2位仙师今日过来是有什么吩咐？哼，赶紧收拾一下，齐长老要见你。2位仙师，我初来乍到，怕冲撞了规矩。咱们太微门到底有多大？齐老是在哪座仙山？告诉你也无妨，咱们太微门共占这5座主峰，你待的这破地方叫枯木峰，是最小的一座。哎，对，枯木峰就是个没人要的破地方。最高的那座是掌门所在的凌霄峰，齐长老在赤阳峰，还有专门炼制丹药的丹顶峰，还有一个绝技峰。绝技峰，那是宗门禁地。我听说前任掌门。你找死吗？这种大逆不道的话，你敢乱说？怕什么？枯木峰周围有禁制，外头的人根本听不见咱们在这说什么。不信你去问师姐，敢不敢和我赌灵石？无聊。禁制是针对莫老的吗？拜见长老。微弱杂乱，但确实入道了。莫师弟，你果然按耐不住了。莫老头比我练功，我差点没被疼死。长老，你到底要我找什么啊？时机到了，老夫自然会告诉你。这瓶聚气丹赏你的，里头还有几颗冲脉丹，继续顺着他的意练下去。多谢长老。只是还有何事？我想求些灵草种子，一来认认草药，二来在那死地里解解闷儿。记住，不要耽搁了修炼。切！
皮老鬼叫你去做什么了？回前辈，他探查了我的经脉，很高兴，还赏了我1瓶丹药。真是舍得下本儿。其他呢？我问齐长老让我找什么，他没说。你倒还算老实。晚辈心里清楚，是前辈您给了我功法和活路，这份恩情，晚辈没齿难忘。少跟老夫套近乎恩情，再敢恶心老夫，直接废了你！这老头真是疯了，若是不给外面一个招鲜，齐长老必定起疑。莫老，这院子里能不能赏晚辈一块空地？这些种子，我想种种看，也算寻个营生。老夫的药园寸土寸金，想种破草可以，但你每个月必须给老夫额外上交30株毒瘴草，少1株，老夫就把你种的东西全拔了，再打断你的狗腿。多谢前辈。莫老头歇下了，安全了。又有了白雾，估计再有2、3天，这里的灵气就能和之前一样浓郁了。当初只是尝了一小滴灵水，阿道的灵气就直接把我干晕了过去。这些种子万一承受不住，直接烧苗死了怎么办？不仅没烧苗，反而激发了灵草的异象。看来这灵水虽然神异，但对灵草的滋养也是有极限的。这里灵气浓郁，又有仙府替我理顺武器，用来强化灵气吸纳的聚气丹，对我没有用处。有用的是它，冲脉丹能激活沉积在身体中的灵气，扩张、冲开闭塞的气脉。给我站住！一层，差一点就把命交代了。就算挣到了一丁点儿能攥在自己手里的本钱，娘，你一定要等我。陆长庚，掌门有令，召你即刻前往凌霄峰大殿觐见。都闻着味儿了，狗咬狗，咬吧，使劲咬，把骨头嚼碎了才好。杂役陆长庚，拜见掌门，拜见各位仙师。不必多礼，上前来，让本座看看。不错，武气流转，竟踏入了炼气1层，天道酬勤，看来我太回门又多了一颗好苗子。
什么炼气1层？哎呦喂，真稀奇了！这是吃了多少灵丹妙药啊？五行废体都能给灌上道，还是说这小子修行了那门功法？齐老鬼，听说这杂役是你派去的？前掌门仙逝，末世帝神志不清，齐师兄派人去照顾，也是同门情谊。掌门师兄，这孩子既已入道，不如录为万门弟子，记在末世帝名下。日后咱们也好借他多关心末世帝。师妹言之有理，末世帝孤苦，是该有个弟子承欢膝下。传本座法旨，即日起将陆长庚录为外门弟子，赐星袍及莫老名下。夺我的案子当你们的名探好算计。掌门既赐了你这身青袍，可得好好安息。切记谨言慎行，莫要忘了本分。弟子定死死记住长老的教诲，安分守己。这帮人一个个心怀鬼胎，我夹在中间，一个不小心就得遭殃。不过，管他们想干什么，外门弟子的身份恰恰是我现在最需要的。有了这层皮，我就能名正言顺地接触炼丹。你小子怎么穿上这身皮了？仙师，我今日蒙掌门恩典，落入外门。乖乖，你小子运气不错呀！以后你叫我师兄便是，相识一场，师兄就提点提点你。进了外门，这头一件大事儿就是记得每个月去领那3块下品灵石月历。3块灵石，那能买不少丹药了吧？呸！想得美！3块下品灵石，也就买一颗最下品的聚气丹吧。啊，这也太少了吧！师弟啊，外门有外门的活法，想弄丹药，自己去攒齐了草药，然后去丹顶峰找那些师兄帮忙，出个手工费，可比买成丹便宜多了。自己备材料找人代炼，那娘的回春丹不就有戏了？快走吧，路上再慢慢跟你细细说。所以啊，里头这些个门道讲是3天3夜也讲不完。今天就先说这么多了，以后遇到麻烦报我的名号。多谢师兄提点。哟，我当是谁在这唧唧歪歪？怎么现在什么人都能混进宗门啊？赵修，你是哪座峰？报上名来。凌霄峰外门弟子赵萧，怎么，你想替这个废物出头？既是外门，你的青色制服呢？穿成这样招摇过市，你把门规当儿戏吗？你算哪根葱？也配来教训我？就凭我是赤阳峰内门弟子。我当是谁？原来是赤阳峰的。狗拿耗子多管闲事。听好了，连凌霄峰护法堂的穆长老都不管小爷我穿什么，你一个赤阳峰的，想拿规矩压我？就算你是凌霄峰的，宗门规矩在此，你敢对内门师兄如此放肆？内门师兄，听好了，我更是掌门座下亲传弟子赵腾。赵萧，新仇旧恨，迟早跟你算清楚。师兄，算了吧，凌霄峰势大，咱们惹不起的，快走吧。闭嘴！我赤阳峰还没窝囊到要看凌霄峰的脸色。不窝囊，行，小爷我今天就在你面前当众打断这废物的狗腿。宗门重殿，你敢动我？给我滚开！本座倒要看看你要怎么打